都不吃不喝，用你的鱼竿钓起可口的鱼，做成狗狗也可以吃的喝甲鱼丸。哦呦，哦，这次不错，哦，撒尿鱼丸，让你明天开始肠胃好棒棒，好不好？我们只能开向我工作桌，我们来看一下。嗨，冰啊！安，不是要约我吃饭吗？对啊，你煮的饭呢？你不知道煮饭我没有怎么说我要煮饭，吃啊？不然呢？没有，我只说吃，对啊，这不是我们要吃啊，什么意思？是旁边那一只要吃啊。啊？那只小白咩咩，你知道它很可怜吗？它平常都不吃不喝，然后一直不给，然后尾巴又垂垂的。这一件吗？很 Q 脸呢。对啊，那我看他，你看他，他怎么感觉老了好几岁啊？他怎么了？尾巴，他尾巴都垂垂的，你怎么了？就是没有吃喝聊啊，他需要你拯救。是要拯救？对，啊，我要怎么救他？用你的鱼竿钓起可口的鱼，做成狗狗也可以吃的喝甲鱼丸。真的，什么啦？这就是你的任务了。你要我做鱼丸给他吃？对，我是可以做鱼丸给他吃，我没有做过给狗吃的，我是可以挑战啦。只是说，我总不可能每次都帮你做这么多事，你把我当工具人哦。没有，你就钓完之后，看你要什么，我们可以来劝你交换礼物嘛，对不对？交换礼物，你送一样给妹妹，我送一样给你，来交换礼物。送什么东西？你钓完就知道了，很厉害的吗？钓完就知道了。哦，那刚好我明天有一个船班，帮我去钓鱼给他吃。你不要骗我哦，交换条件。我骗过你。你看它尾巴都这样子了。啊，好可怜哦。啊，他都没有吃饭哦。对啊。看他逼给多久了？上次必给应该是2分钟前吧。靠对啊，没有啦。就是逼给的，对。对啦。啊，好可怜哦。好了，先弄鱼丸给你吃好吗？好吗？那你赶快先吃2口，来去吃饭。你看，推都推不动。完蛋了。可怜啊，可怜。下一个画面见，1、2、3，生猛海底捞，好起来！弄大鱼啦！我们到了那个台中港北堤，小卓船长说要带我们出去玩，第一次做影片，连狗的食材都要准备了，请假期哦。最近有在下雨哦。一定要这么帅吗？还要吧，基本款，基本操作。我们等一下钓什么？等一下先来测试钓和白蛋。啊，如果没有的话，反正最近回归大咬，好吧，给不要我们就来舔它。我没想到蛋来一下，一下才效果会好一点。我才不信大家用的碗。我用给你看，我等一下就标本来吃。看你有没有开？够吗？我们上次大概7盒都钓不够了。隔天他们还用1盒多。鱼钩这包真的是我觉得最好用，金光相向。可是那一些啊船长，他们很喜欢用这一种，就是这种羽毛。我真的没试过，可是他们说这种羽毛的很强，是同一家的，同一家做的。我先用沙米皮，虾米。现在大家都不要，我来试看。我试试看这样，天平2两。拉1小圈，我直接这样钓，钩的好丑。试试看啊！
小肚。我要喝秋桃鱼了。要换了，要吗？确定吗？可是南极虾。我钓回来了。妹妹，钓回来了。它看起来是很废。他就很久没吃东西啦。你看，他都在吃我的手了。好啦，我去弄它的东西，我要弄一个屌的，我把它取叫做撒尿鱼丸。撒尿鱼丸。那我吃完，明天并量叫。妹妹，明天你要并量叫喽。好，走，我去做料理。好。这有一些比较小的啊，因为它吊起来它就死掉了，所以我们就没有把它丢回去。你知道它叫什么名字吗？叫什么？它叫做林奇叫菇鱼。你知道这一种鱼啊，它的近亲就是叫黄鱼。黄鱼1斤大陆斤500公克，大概是在5、6千台币，非常贵的鱼。它这种鱼不贵，可是它非常好吃。它钓起来的时候，它会一直咕咕咕咕咕这样，叫菇鱼。怎么那么可爱？然后你说什么？没事，那我们就取几只来做我们的撒尿鱼丸。我们看妹妹吃完这只鱼，吃完会不会讲话？会不会讲话？这是你要一个人撑全场啊？可以的，这个生猛海底捞系列就是要让我自己学怎么把鱼杀掉。没错。哦，好想做生鱼片哦，好想做生鱼片，好好吃的感觉哦。绞是要给狗吃的，就是不要有鱼刺，把它绞成碎肉这样子。哇，下地瓜粉。你是说妹妹有一点必给的征兆？对，我有一个厉害的东西。刚在冰箱翻到的，独家配方吗？我真的不知道为什么单身女生家里一定都会有红萝卜跟茄子，到底谁可以告诉我？是他买的哦，是他买的哦，他买的哦。妹妹的必给征兆，我要给她多一点。吃红萝卜好不好？好。妹妹很期待的样子哦。你挡住妹妹了，她在期待你的料理，一直在看你。祝她今天
开始必给。好，我还要加一点咒语。很健康的感觉哦。然后今天在这边坐很久呢。我觉得他感觉到我们是要做给他吃。很期待的眼神，很期待讲话的样子。很重。嗨，一定能妈妈晒。闻一下，他好像很喜欢哦。撒尿鱼丸，让你明天开始肠胃好棒棒，好不好？吃完了，要直接吞掉喜欢吗？还。他很满意耶。很香完全是那个鲜鱼的味道，超级香的。妹妹，再吃一次，再吃一口，瞬间秒杀。他实话了。好吃。哎呦，开始很想要再吃，还要吗？他刚点头，他刚点头，还要吗？我们来试试看，好吧？好。我现在吃看妹妹吃的东西到底是什么鬼东西。你还在等什么呢，妹妹？接下来就换我们吃了。妹妹，我们给狗吃的是没有加任何调味料，我再试试看。哦，我懂它为什么这么喜欢吃了。我刚开始咬的时候完全没有味道，冬天的鱼粘牙。它那个胶质会一直散发出来，然后鱼油的鱼香味就会一直在你舌尖这样那个香味一直出来，难怪他那么爱。我觉得这个料理我们再加一点盐巴，加一点调味的话，人吃就会超好吃。来，你吃吃看。我突然觉得它好幸福哦，这可能是他狗生吃过最好吃的食物哎。就像你说的，它是前面没有什么特别味道，可是你越吃那个鱼味就越来越清楚，越来越清楚，有一个层次的那种感觉。所以这一集生猛海底捞有史以来狗系列最成功的一集。赞不赞？赞！那我们的交换条件，什么？我们讲好了交换条件。什么交换条件？没有，你就钓完之后，看你要什么，我们可以来劝举交换礼物嘛，对不对？什么交换条件？我们说好的交换条件，你要帮我剪一部片。之后就鱼丸换剪片哦，这样太便宜你了吧？剪片就是要客制化。我不管，反正就是这样，我们交换条件已经讲好了。不能这样啊！不能这样，只有一根那个鱼丸换不够啦，你要加码，来一个什么厉害的工作桌之类啊。哦，你一直在讲工作桌，好，我买一个工作桌给你，然后从此以后帮我剪片。好，那就这样了。好，居然我们讲好了哦，你看吃完会不会讲话了？生猛海底捞，好起来！最后一次，生猛海底捞，好起来！啊，赶快去剪片啊！来，安，我们终于处理好我们的工作桌了。我们没有办法像鹅大人一样开箱整个他的豪宅啊，我们只能开箱我们工作桌。我们来看一下，耶！没来这快受不了了。噔噔，等下我要把这里的灯关，再一次。好。这里的灯关。好，再一次。他快受不了了。好，你先下来，先来 take 我们的发亮的东西。好的。这就是我的工作桌，跟其他人的工作桌风格应该是不太一样，一个很chill的感觉。平常就会在这里
修指甲。这里准备我下一趟的准备的东西，我买了一堆透抽的东西，结果呢，今年没有办法掉透抽。对，所以我也还在整理。一些比较常用或者是最近用到，我就把它放到这个工作，这个杆架上面。这个可能有一点暗啊，这就是一些很经典有故事的卷烟器，我都把它放在这里，都是很老的卷烟器。一些装备，然后一些线啊什么的。再来就是我们的压轴升降桌，方体。对，方体。对，九面介绍，然后那时候我就觉得很酷。我们定制了一个是180多公分的工作轴。先看我装的东西好了。我们那时候就是客制化，然后加装这个无线充，手机放上去，马上亮了。手背，萤幕手臂，这个超级方便。我们来看厉害的，降到最低，小朋友就很适合在这个高度。再来嘞，它升到最高。哦哟，非常高。我们平常剪片啊，一天一剪可能就是8个小时起跳。坐着累的时候，你可以站着剪，有没有世界冠军的感觉？有。所以这个工作桌很方便。我最近都有在直播，你们假如有在看 Twitch 的话，你们可以加入我的 Twitch。然后这个箱子就是一些滴滴扣扣的雷蛙、一些饵啊或卷烟器。这些灯具我找到一家超便宜，我再把那个链接放在说明处，你们有兴趣的话可以看一下。这间工作室还满意吗？很赞。因为疫情也没事做嘛，所以我们就把工作室稍微把它布置一下。好，那这一集的影片就到这边，希望你们会喜欢。今天这集就是妹妹好起来，妹妹好起来，好起来，来3、2、1，你要好起来，来3、2、1，好起来。